大家好，我叫刘培红，是一名大4的学生，学的是 Mathematics and Economics。今天我给大家带来 Math 109的蘑菇网第一 midterm 的视频。好的。这个 Math 109因为是有3个老师在教，然后有一个老师他好像只有1个 midterm，然后其他2个貌似进度不一样。所以这节课的视频呢，我应该是把它拆成problem set 1和 problem set 2来讲。就是 problem set 1主要还是从 chapter 1到 chapter 5的这些内容。对，好。chapter 1呢 ，chapter 1的内容其实难度也不是太大，可能一个重点吧，就是说教会大家如何来正确的判断一个 mathematical statement。就是它到底是还是不是 statement？判断 statement 的标准还是就是你到底能说它是 yes， 还是说它是 no？ 不能说它是这种情况，最好不要有。举个书上的例子吧。比如说，这个第3页下面这个例子下面，比如说1+1等于2，它可以说是 statement。为什么？因为你可以很明确的说它是对的，1+1确实等于2。第2个选项派等于3，它这个可能不一定是这个是不对的，所以呢，你也可以说它是一个 statement。那我现在举一个不是 statement 的例子，比如说，这个他说那个 n is a prime number， 这个问题你就不一定，也可以是，也可以不是。原因就是说他没有告诉你这个 n 它到底是一个是哪一个数字，所以你无法判断。所以在你的书上的话，就是说这个小3它不是 statement。对，我觉得在这一部分里面，应该就是说是能够做到正确的区分，就应该达到了statement 这个模业了。然后第1章还提到了一个叫做logic connectives。这个大概可以分成3种。这本书上面就是它的定义写。这个关于 and 和 or 的定义，其实写的是比较怎么说呢？读的话可能是不太好读不太明白。这个举一个例子的话，就是说，a 在0和1之间，这个就可以用 and 来表示。为什么？因为 a 既要大于0，既要大于等于0，又要小于等于1，所以就带这个 and 就带来就是既和又的关系。or 呢，这个大概就是说 a 大于0或者 a 小于0。然后还有一种就是说完全的否定，这个 not。对，然后这个 not 的注意事项，如果是在表述过程中，就是比如说，我举这个例子，这是 not 的例子。我比如说这个 statement a 大于0，那么它的 not 应该是什么？就是它的否定它应该是什么？不是 a 小于0。这一点应该希望同学们应该能记住，它不是 a 小于0，这个是错的，它应该是 a 小于等于0。这个应该是在做数学题的过程中应该是要记住的。在这一章节里面，它就是这一章节里面，这本书或者说教授应该更希望同学们知道，应该是一个叫，反正我觉得挺烦人的，应该叫 truth table 的东西。这个我想，这个东西应该大家在做作业的时候应该会经常遇到这个东西。大概画法就是 p q， 然后
这边可能它要求你画的，可以是 P and Q 啊，或者是 P or Q 啊，对吧？那我现在呢，给大家举一个是 P and Q 的一个例子，就是这一块儿，这两项，true 和 false 这么排列的原因，其实主要就是希望能够把所有的这个情况都能够这个描述出来，或者都能够表示出来。那么好，P and Q， 这样的话呢，就是说 P 也要对 ，Q 也对的情况下，那么 P 既对 Q 既它也是一个 true， 但是其他的这些下面的，因为它要求是 P 和 Q 都对嘛，所以以下这3种情况应该都是 false。这应该是这个 truth table。对，这个现在呢，讲完这些以后，大概是第1章的这个大概的知识点就差不多可以了。然后我们现在进入第2章。这个大家上课的时候，老师应该是提到过这个的。这一块的难点可能还是说是如何去理解这个。对，就是我的理解方式是，如果看这个的话，就是说，这个在英语里读 P imply Q， 就是 if P is true then Q 怎么样，这个应该是这样去理解它。然后它的这个在 truth table 里面，就是说 P imply Q， 它这个对，它如果是什么情况下对，就是P 它是对的，然后 Q 也是对的，所以说 P imply Q 它应该是 true。但是一个 true statement P， 它 imply 一个 false statement Q， 它这个就不一定是对的了，这应该是错的。那后面这两个为什么是 true？ 我想这个当时应该是同学们在上课的时候可能不是太好理解的。这个就是说 P statement 如果是 false， 为什么我 imply Q 的时候 P imply Q 一定是对的？我给大家举一个比较搞笑一点的例子吧。如果大象是绿色的，那你下面这个后面说这句话，无论对还是错，你这个都可以成立。你就说，如果大象是绿的，那太阳可以从西边升起，你也不能说它是错的，因为你前面这个已经是错的了。然后在这一章节里面，在这一部分里面，在书中可能比较重要的应该是还是就是符号和文字表述之间的这个关系。这一点大家可以去那个书上的第14页，叫 Reading Implications， 希望同学们这个看一下这个，对，能够理解。现在这个 imply 这个讲完了，咱们下一步可以去讲这个 equivalence。equivalence 其实跟这个很像，就是这个其实就是等于。然后这个 equivalence 的文字表示呢，在书中的第15页，就是那个小 i， 然后这个一直到这个罗马字母4这儿，这4个，这个都是它的一个文字的一个表述方式。这儿我就不在这儿给大家列举了。
然后第二章有一个，还是在这个推荐的第二章有一个这个比较重要的两个定义，就是说B divides A， 它这个定义是如何去定义的，或者应该叫 A 这个可以被 B 整除，这个应该如何去定义它？这个书中的描述是A 是 B 的倍数。如果说 A 可以是 B 的倍数，那么这个A 就可以B 整除。这个定义还是比较重要的，希望同学们应该记住它。这个待会儿我们在讲例题的时候会用到这个。然后后面这两个定义吧，可能就比较这个比如说偶数这书上的定义就是说好。可以被2整除的都是偶数，或者2的倍数的，对，它都叫偶数。奇数就不是偶数的数都叫奇数。对，这个然后书中给出了一个例子，就是说101它为什么是奇数？然后书中的证明方法是。也就是说，你找不到一个这个整数，它乘以2能等于101的，这是书中给出的一个证明方式。这应该是第2章的。下面呢，我想给同学们就是从这一块从这个第1章的里面找一些我认为可能稍微有一些代表性的一些题目。对，这个可能还是相对来说比较机械化的一个这个计算方式，就是说 not p， 你如果 p 是 true，not p 就是 false。然后你如果 p 是 false， 那你 not p 应该是 true。not 就是同意。然后not p or not q。对，这道题可能是应该能够概括整个logic connectives 的这些东西，应该都在这儿了。在这个第2章中，我认为呢，同学们应该把这个2.4，这个在第2页的这个第2.4，同学们应该这个有时间的话应该看一下这个。然后还有一道题应该是2.6，那我们先看一下2.4。到现在就是同学们应该已经能够非常熟练的描述这个 P or Q 了。那么我现在呢跟大家一起这个做一下这个 P imply P or Q 这个情况。就是希望大家就是记住，就是如果你的 P 这个下面这两个这个 false 的，如果是 P 是 false 的情况下，那么你无论这个它是 true 也好，它是 false 也好，它都是 true。所以它当 P 是2个 true 的情况下 ，P or Q 它也是2个 true， 所以前2个应该都是 true。在后面这一块这2个 F 这儿，因为它 P 已经是 false 了，所以你不管你 P or Q 是 true 还是 false， 它应该都是 true。这应该是2.4这道题。然后我认为的话，还有一道题可能就是说，和这个101不是这个偶数有异曲同工之妙的，应该还是这个2.6这道
这道题的意思大概是让大家证明，100不能被7整数。按照书中的做法，这道题应该怎么证呢？也就是说，能够这个就是说这个能够等于100的这个7的倍数应该是它这应该是在14和15之间，可是我们知道14和15之间是不存在整数的，所以说比这个数字小的，我们可以叫它叫，比如说这个 n 它应该在14和15之间，也就是 n 不是一个整数，所以我们可以找到一个比100小的7的倍数，这是98。我们可以找到一个比100大的倍数105，但是我们找不到一个就是在它们之间的这个7的倍数，因为就是说，即便它有，即便就是说7n 能够等于100，这个 n， 因为我们从来看到 n 肯定不可能是一个整数，所以说我们说7不能，100不能为7整数。这应该是第三章呢，书中题目叫 proof， 然后它把这个证明方法大致可以分为2类，一种呢是在第3章里面，一种呢是他说的所谓是这个 directly proving， 应该就是说直接证明。然后从这个从书中给出的例子是，然后书中给出的证明方式应该是，这个应该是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书中给出一个比较简单的用 direct proof 来证明的一个例子。对，书中还有给出的第2个，就是相当于是从 direct proof 下的一个小分类，他们叫 proof by case。然后这个书中给出的证明方法就是说，在 a 等于1的情况下，这个是正确的；在 a 等于2的情况下，这个也是正确的。它要就是把它相当于就是说把它拆成多种情况来做，就是如何判断我该使用哪种方法去证明，这个应该是在题中多练，才能找到这种所谓的体感。如果是就是在这个已知条件中它出现了这个 or， 大部分情况下应该是要拆开做了，要拆成 case 做，当然，如果是在做题当中，如果出现说是我要证明 A equivalent B 的时候，如果在证明当中出现是要证这种情况的时候，因为我刚刚跟大家说过，就是说 A equivalent B 的意思就是说 A imply B 也对，然后那 B 也可以B 也必须 imply A， 你才能写 A is equivalent to B。就是说在证明这种当这种题型出现的时候，我希望同学们也要用这种case 来做，就是说你先证明，然后最后就是。这是经常会遇到这种case，就用这种 proof by case 的这种情况。在书中写到的应该是第2种方法，应该就是
该是说反证法，就是我有已知条件，然后我还有一个我需要证明的。那么，当我们就是拿到题的时候，比如说就是输入这个例子，a 小于 b， 然后这种情况下，我们可能会感觉到无从下手。那我们在这种情况下可以尝试从这儿开始展开，看我们能多接近这个已知条件。可能写到这儿，大家还是可能觉得讲，我这个跟这儿有什么联系呢？我在下面再加一个。现在大家能看到，已知条件在最后的这个公式的分解中出现了。那我这些步骤应该是写在草稿纸上的，我们在卷面上应该怎么写？已知条件 a 减 b， 好，顺着这儿反着往上推。我说 a 小于 b， 好，那么 a 减 b 不等于0，a 减 b 的平方大于0。我们就可以形成 a 减去2ab 加上 b 的平方大于0，然后就往上凑数就可以了，就只往这儿凑就可以了。对，这个应该是反证法。在第3章的3.2，这道题应该是很典型的，我们说是应该是这个 direct proofs。为什么这么说？我们顺着已知条件，然后把公式列出来，大概就应该能看到这个题证明的一个轮廓了。然后我们可以把这个带进去。这个应该是一个比较典型的一个 direct proving， 就是说我们运用已知的这个 definition， 对，就是按照这个顺着这个 definition 往下写，慢慢的就能写出这个题的轮廓来。对，这应该是比较典型的一个 direct proving， 一个例题。在这一章节里边，我觉得这个章节的重点，同学们应该是放在这个第32页。它这儿里面有一个，就是说这个写这种证明的一种类似于模板一样的这种，就大家一定要按照这个格式去写。就你如果因为书上有一说你的格式你没有套好，导致你这个这个扣分的话，我觉得还是一件很冤的一件事情。这个格式就是大家一定要写上然后在这种情况下呢，比如说我们用书中这个例子来说的话，就是说suppose for contradiction， 这开头这一定要这么记。如果题目的要求是让我们证明2q 不等于101的话，那么我们这儿应该是写按相反的，应该就是说suppose for contradiction 2q 等于101，对，然后我们现在的目的是如何去这道题呢？原来是这样，现在我要给它变成，这个证明题这个方法的过程就是把这个变成这个。好，我们现在呢来跟同学们一起试一下这道题。也就是说，从这个假设我们可以推出101是一个偶数，
但是这个很显然是和这个事实冲突的，因为101应该是一个奇数，所以我们可以看下面写的句考试解释。好，这个整个证明也就结束了。对，证明这个题的逻辑呢，大概就是这样，把把题呢变成这种形式，简单概括的话就变成这种形式，这应该就是差不多第4章的内容，就是给大家讲这些概念，真正说是在考试的时候如何去应用呢？我会在讲解例题的时候告诉大家，当然大家也需要多一些的去练习，更加熟练。第5章呢，以往来讲应该是考试的一个比较关键的一个关键点了吧，应该算是。然后你在写 induction proving 的时候，一定要记住，就是书上的第39页写的，就是它叫 action 5.1，叫 induction principle。对，它呢，大概就是这个，就其实大概告诉你了，如果想用 induction 证一道题，你应该怎么去证明它。和第4章一样，书中呢也给出了一个模板，是在第40页。这个应该是大家在109整个课程中当用到 induction 的时候，都应该按照这个格式去写。就是我们首先呢有一个 base case， 然后呢，下一步应该是我们要说明这个 inductive hypothesis。我们在做题的在这个过程中呢，应该是首先呢先去看这个 base case， 就是它这个 function p 当这个 p 1的时候，它是对还是不对？其次呢是这个如果1对了，我们去做这个inductive hypothesis， 也就是说，我们看从 pk 能不能推导出 pk 加1也成立。这个应该是解题的一个逻辑。然后我来引用一下书中的例子。对这道题，我首先呢想给大家讲一下，就是我们如何来确定这个 base case。base case 是什么？题中呢说的是for all positive integers n， we have n less than equals to n。也就是说，从每个我们要考到每一个正整数的情况，也就是这个时候我们就应该是说 base case 应该是1。好，应该是先看一下 base case n 等于1。当 n 等于1的情况下，我们这个东西它成立吗 ？n 等于1的时候。我们说 base case 应该是没有问题的。那么我们第2步呢，应该是去看它的 inductive hypothesis。我们现在的 inductive hypothesis 就是说，我们已经知道了，就是假设 n 确实是小于等于这个这2的 n 次方的话，那我们来看 n 加1这个能不能成立。我为什么要这么写这个就是说为什么要这么做这个证明呢？在 n 那时候我们说我们现在要看 n 加1是不是应该是 n 小于等于2，那么 n 加1应该也是小于等于2n 加1的，对吧？然后然后可以看1肯定应该是小于等于 n 的，因为我们说这个n 是一个正整数，那 n 一定是大于等于1的。然后我们从这儿看出 n 呢，因为我按照我们的这个假设 n 应该是小于等于2的 n 次方的，那么就是说2的 n 次方加 n 小于等于2的 n 次方加2的 n 次方，2的 n 次方加2的 n 次方应该是2的 n 加1次方，所以我们可以说 n 加1小于等于2的 n 次方
2的这个 n 加1次方。因此你看我们现在这个这个格式跟这个格式和上面这个很相像，也就是我们可以说，从这儿我们可以得出呢，这个，那我们就可以说我们的 induction 是成立的。这样的话，这道题应该就正了。好，这个第5章差不多了。现在呢，我希望给大家讲一下这个 past midterm 1。这个题呢，应该是14年这个冬季的这个考试题 midterm 1的考试题。网址在这里呢，大家可以把这个题下载下来。它的第一题呢，应该是让大家去这个假设说呢 P、Q 是2个 statement。我想说呢，就是 not P implies Q 和 P and not Q 是一样的。遇到这种题我们应该怎么做呢？可能还是先是把这个用 truth table，这个 P 和 Q 呢先列出来，然后 P implies Q， 就这个应该是大家应该是能明白为什么应该是这样的。true 它应该是 true 的 ，true false， 这也应该是 false。那么当这个 P 是 false 的时候，就跟我刚刚跟大家说过的一样，它 false 不管 Q 是 true 还是 false， 它都是 true， 所以 P imply Q 它应该是 true false true true。那么我们说 not P imply Q 是什么呢？就把它反过来，它是 true 的时候你写 false， 它是 false 你写 true 嘛，所以是 false true false false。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二个，他说 P and not Q， 那我们先把 not Q 写出来。negation of Q，Q 是 true 的时候，那么 not Q 应该是 false， 所以说是 Q 是 true false true false， 那这应该是 false true false true。然后 P and not Q， 是吧 ？true false false true true， 你看它应该是 true 了。我们说 false false false， 这 false true， 这还是 false， 就是 false true false false， 这两个一样。应该是一样的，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说它是 equivalent 了。这应该是第一题。第二题呢，应该是我们应该用到的是这个就是说这个 backward proofing， 就是说反着去证，因为已知条件呢是说 x 不等于 y， 那么让我们去证明 x 除以 y 加上 y 除以 x 小于2。这道题如果是正着证的话，可能给人感觉还是那种感觉无从下手。那么如果我们反着证呢，或者说我们先拓展这个我们的 goal 会怎么样？
这个，我现在在黑板上写出的这些步骤呢，不是让大家往这个卷面上写的，应该是或者说拿到题以后在草稿纸上面写的。这个呢是希望给大家能够捋清一个证明的思路。我们从这个，就是说想这个从这个要证明的结果，如果是反着往回推的话，我们可以看出，如果x 除以 y 加上 y 除以 x 大于2，那么 x 的平方加上 y 的平方除以 xy 大于2，然后呢 x 的平方加上 y 的平方应该是大于2xy 的，然后我们把 2xy 移到这边呢，应该能得到 x 的平方减去2xy 加上 y 的平方大于0，然后我们可以得到这个结果 x 加 y 的平方大于0，然后我们也可以就知道 x 不等于 y， 这个和我们的已知条件是一样的。那么好了，我们在卷面上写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把顺序颠倒过来，反着往上卷面上写。这道题在考试中应该是这么写的。这一边的这一部分应该是大家在卷面上应该是去写的，这样的话应该是我们就是说这个第二题就是让可以说是解答完成了，因为我们已经达到了我们想要这个结果了。
咱们俩还有多长时间啊？我先几点了2:50。你尽快。我现在那个第3题呢，这道题跟我刚刚在这个给大家讲解例题的时候讲解了一个很相似的，所以第3题因为时间关系我们就跳过第3题了。然后我现在跟大家说一下这个第4题，第4题的这个解法第4题的这个题呢是说n 是一个正整数，那么只有就是说如果就是 n 是偶数，那么 n 的平方必定是偶数。这个相反的 n 的平方如果是偶数 ，n 呢也必定是这个偶数，这就是说 n even if and only if n squared is even。if and only if 在这个数学里的表示呢，也可以用这个 equivalent 来表示。也就是说，当大家在做题的时候，如果遇到 if and only if， 或者遇到 equivalent， 或者就是遇到这个任何这个不同形式的这种相应的这个文字表述的时候，我希望大家证明这一类型的题的时候，都要prove by case。那么就是说我们这个在第一种情况下，我们先证这个方向的，或者说是这样，我们要先证明这个，如果 n 是偶数，那么 n 的平方也是偶数。这个证明呢，相对比较容易，比较直接。我们假设 a 是一个整数，那么 n 呢，它应该是可以用2a 来表示的。那么 n 的平方呢，应该也就是 2a 的平方，也就是将来等于 4a 的平方。那么 4a 的平方呢，当你写成这样的时候，你应该可以看出来，它是可以被2整除的。那么，所以我们可以说 n 的平方，它应该是一个偶数。这个我们相当于第一步整完了，这个第一个情况整完了。那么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二个情况。我们知道，如果 n 的平方是偶数 ，n 必须也是偶数。这个呢，可能就是应该会用到大家这个所学这个 proof by contradiction， 也就是在这里的这个证明。我们说suppose for contradiction n is odd。那好，我们说 n 它是 odd 这种表述方式应该是什么呢？那么我们假设 a 是一个这个整数，那么 n 就应该是用2a 加1来表示的。这样就可以确定 n 它应该是一个奇数。那么 n 的平方应该是等于 4a 的平方加上 4a 加1。这样的话呢，我们应该能够看出 n 的平方等于2乘以2a 的平方加上2a 的和加1。我们也可以确定 n 的平方是一个奇数，这个和我们的已知条件 n 的平方是偶数相违背的，所以我们可以说 contradict given。然后我们这个证明呢，下面可以写一句，你这样下面就可以直接就可以写
么相当于呢？也就是证明出了 K3我们也就证明完毕了。对。因此呢，你看就是说 n even imply n squared even，n squared even imply n is even， 所以我们也可以说。也就是说，当我们想证明这种的时候，我们一定要两个方向都要证明它是正确的，我们才能说它是这种 if and only if。对，然后这应该是第4题的一个解题思路。第5题呢，当大家就是看到比如说 n， 尤其是看到 for all， 然后所有的就这个东西，你需要证明
在所有 n 这正整数 n 的情况下的时候，我希望大家第一个想到就是 induction。那么在做 induction 的时候呢，我希望大家就是说能够最重要一步之一呢，就是找准base case， 就是我们怎么确定这个 base case n 是等于1的，因为它说是 positive n， 也就是正整数 n， 那我们从最小的正整数 n 开始呢，应该是1了吧？好 ，base case n 等于1，我们来看看这个 base case 它是对的还是不对的。我们可以确定，也就是现在呢，我们可以确定这个 base case 在 base case n 等于1的情况下，它是正确的。那么我们下一步呢，就是 induction hypothesis。也就是说，从这道题呢，从这个 induction hypothesis 从这个 induction hypothesis 假设来看呢，我们可以把这个题下面这一步把它变成这样。当我们把这个写出来的时候，能够成功写出来的时候，我们离就是说得到最终的答案，可以说就是相当于可以说是迈进了很大的一步。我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已经知道从根据这个假说呢，我们已经知道从2一直加到2k 的话，我们可以得到这个结果。那么，当我们去证明这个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出。这一步，就从这里到2k 加1以前这儿，到这儿，它和这个是一样的。也就是说，我们可以把这个带到下面来。那么这样呢，我们所得到的结果呢，也就和我们所希望的得到的这个结果一样了。因此呢，就是说，相当于从这里开始，我们现在可以说我们的 induction 的这个证明是正确的，完成了。因此，我们可以说
这样呢，我们相当于整个这个 proof induction 这道题呢也就做完了。